一起来看看香香路上偶遇几只小鸟朋友。香香安慰小鸟朋友，轻轻抚摸一下它，再吹吹气，给小鸟朋友做人工呼吸。是鸟，你们去告诉奶爸吧，小鸟好像受伤了。香香是很谨慎的公主，对于大自然的小鸟朋友是很友好的，所以粉丝们不用担心它会伤害大自然的小鸟朋友，也不用担心它会误食。此处应该有第2只。偶遇第3只。避风峡有百鸟乐园，所以偶尔会有几只来探秘公主的花园。不小心撞到玻璃上了。公主回去等奶爸来捡小鸟。奶爸捡走了3只。